一命二运三风水，风水好坏和你大有关系。欢迎大家收看今天的生活小酱汁，我是你们的老朋友小酱汁。今天为大家讲述的是这几种房子阴气过重，容易引邪入宅，最好不要住。人说哪里阴气很重，这种地方就会感到很冷，心里也很抑郁，就像生命力被吸走一样。或者说哪个人阴气很重，表示这个人阴森阴暗，感觉不知道私底下在盘算着什么事情。这种阴气是的确存在的，是一种阴性的能量场，无论是建筑物还是人身上还是某些法器，都可能因为各种原因存在阴气。那么阴气究竟是什么，会导致什么，又要怎样化解呢？下面我们就一起来探讨一下。一、阴气是什么？中国人讲究平衡，有阳就有阴，但是对于某个事物来说，如果阴的部分过于强盛，阳气不足，那么这个事物一定是阴气过盛的，就会渐渐衰败下去，人气不聚，有死亡信号。废弃物等属性为阴，亦有阴气，坟地、废弃大楼、地下室、夜晚的学校和办公楼、屠宰场、医院等，都属于阴气比较重的地方。对于我们大活人来说，自然是接触到阳气充足的事物为好。二、阴气过重的房屋。阳宅风水首重阳气，也就是所谓的生气和正能量的磁场。家宅的正能量磁场只有在比较旺的时候才会给主人带来好运，而阴气过重的房子不利于个人健康和财运，还容易招来不祥之物。所以以下这几种阴气重的房子不建议大家居住。一、地下室。一些在外打工的人迫于经济压力，不得不找一些比较便宜的地下室居住，时间久了就会发现身体乏力，精神不振，而且容易腰酸背痛。这是因为地下室长期得不到阳光照射，湿寒之气比较严重，人长期在这种环境下居住，会受到负能量磁场的干扰，不但身体上会出现各种病症，事业发展上也会遭遇不顺。建议大家宁可多花一点钱，其他开销节俭一点，也不要再住地下室。二、背阳房。有些房子由于地理环境限制，在建造完以后并不朝阳，或者宅前有比较高大的建筑遮住了阳光，会导致客厅光线比较昏暗，这种布局在风水上是不可取的。客厅在风水上主管事业运，若是长期不见阳光，会使负能量滋长，让主人事业运受阻，无贵人帮助，同时还会引起同事之间关系紧张。有这种情况，可以在客厅设置长明灯化解。三、长形房。长形房是指户型比较细长的房子，这种房子的风水布局往往是有很大缺陷，不但客厅窄小，多数还伴有一个较长的走廊，若是背向阳光，就会导致整个家宅的正能量磁场极为不足，对家人整体运势影响很大，严重时还伴有意外灾伤。除了上面讲到这些房子，如果一个房子有以下这种特征，也是阴气过重的表现，也不建议居住。一、阴气重的房屋总是要比周围环境更冷更凉，就算是夏天也会感到丝丝凉意。二、阴气重的房屋会给人压抑、焦虑、抑郁、害怕等负面情绪，住一阵子就会感觉到精神不好，喜怒无常，无精打采的，负面情绪激增，还会导致体质下降，有病难好，伤口不易愈合，亦有湿寒导致的关节、骨科、男科、妇科病等。三、阴气重最大的表现还在于人的运势方面。阴气重的宅子，家庭必定不和，双方一出轨，争吵不断，甚至家暴，同时破财严重，家道衰落，小人多，亦有横祸，难以生育，甚至导致血光之灾乃至横死。四、阴气重的房屋会引起狗狗的不适，如狂躁、抑郁、无休止的嚎叫。鸟类在阴气重的房屋也会不安啼叫，阴气重的房屋必有虫患、鼠患。五、阴气重的房屋住户一般女性强势，男性衰弱，而且女性性格暴躁，情绪反复无常，男性不爱回家，并且多病，运势衰弱。如果符合情况越多，则阴气越重。阴气重要怎么化解呢？一、阴气重的房屋首先要考虑的是增加采光和通风，尽量多开窗户，养乌龟切莫养鱼。
如果周围光源少，那就需要加强室内照明了，在一些比较阴暗污秽的地方放一些长明电灯，灯光最好为黄色。二，厨房属火，火可化阴，多多开火做饭很有利于消耗阳气，人气聚集，阳气自然盛。若屋大人少，或者女人多男人少，可以多组织朋友聚会，灯光少灭，并且在室内挂一些男性伟人像，能够抑制阴气。三，阴气重的房屋可以在专业人士的开导下供奉神佛，如果诚心供奉，则阴气全无，大吉大利，福泽深厚。但如果神像来历不正规，或者没有经过开光乱供奉，反而容易招阴，阴上加阴，各位一定要注意。阴气重的地方也可以经常播放道乐符咒，对于化解阴气增强正能量很有效。四，如果阴气来源于外界场所，如医院、坟地、屠宰场、垃圾站等地，可以在正对这类场所的地方悬挂凸面八卦镜，把负能量挡走。五，可以在客厅摆放一只瑞兽麒麟，或者在高处摆放一个罗盘，都可以平衡阴阳二气，化解不利气场。房中除厕所外，哪个地方阴气重让人不适，就可以就地悬挂一枚天然葫芦，葫芦内含乾坤，可以吸走阴气病气，平衡阴阳。阴气重的卧室可以在门后悬挂一株五帝钱，能够补充阳气，能够渐渐消除阴气。六，阴气重的房屋在客厅可以使用一些红色作为装饰，如红灯笼、红窗帘、红中国结、红色十字绣等。红色属火，火可以把阴气消耗掉。七，阴气重的房屋可以在客厅高处悬挂三足金乌卦象或者图案，能够引太阳真火化解阴气。如果自身因为阴气重而产生精神、身体、运势上的问题，建议常持道教八大神咒、清净经等吉祥咒语，佛教的心经、金刚经等均可以改善自身情况。九，我们都知道暖色调的颜色比较有阳气，冷色调当然是阴气重，所以在房子装修时要多要考虑用暖色调，多用阳性色调，例如红色、黄色等。室内装修以暖色为主，可以增加阳气。十，勤打扫卫生，及时清理死角，不留潮湿之地。家中不要有太多的植物花卉，特别不要有带刺植物。再看看房间周围有没有冲煞的地方，打听一下以前情况，房子周围有无坟地等。现代有些家庭往往是房子过大，并且常年居住较少，这样也会造成阴气太重，偶尔住一次更容易出问题，这些都必须要加强。如果你近期运势总是很差，不妨看看是不是自己住宅周围或者住宅本身阴气过重。如果不慎中招，按照小编上面说的方法进行调整，相信会有不错的效果。但是风水只是影响运势的一小部分，如果近期运势很差，还需要考虑问题是不是出在了自己身上。今天就讲述到这里，如果喜欢，欢迎大家点赞评论，感谢大家一直以来的支持和鼓励，我会更加努力做出更多优质视频。祝大家生活美满，家庭幸福，下期再见。